为了快速找到社区中隐藏的传播链，快筛是抗疫的重要武器。但近期有民众向食药署投诉，指出国产的安透罗快筛试剂未阳性偏高，像是先前内湖某电视台还有文化大学住宿生快筛的时候都有用到相关产品，未阳性人数都超过10人，民众也希望相关单位可以追查。那么对此，食药署表示会再向厂商了解产品是不是真的有未阳性偏高的问题。不过业者会先回应，产品都符合食药署所订定的标准，快筛可容许9%到10%的未阳性。为了快速找到社区中隐藏的传播链，快筛防护网仍是重要武器。但有民众观察，近几次企业和校园快筛使用国产的安特罗快筛试剂，未阳性数量似乎有点偏高。对这一事件，我们是会请业者来说明，因为现在也不确定相关地方使用的是不是真的就为安特罗的产品。快筛试剂的未阳性比例高，不只会造成民众困扰，恐怕也会增加防疫人员负担。有民众投诉说，前内湖某电视台以及文化大学住宿生快筛时都有使用到国产的安特罗快筛试剂，当时内湖某电视台快筛355人，13人阳性，最后再做 PCR 检测有2人确诊，算一算有11人是未阳性，未阳性发生率3.1%，民众认为数字偏高。不过食药署表示，快筛可容许9%到10%的未阳性，因此这符合标准。再看看文化大学住宿生快筛314人。14人未阳性，发生比例约4.5%，也没有高于标准。快筛抗原的试剂是通过食药署的严格的规范。那目前我们安特罗试剂的这个仿单体检品的这个准确度是92.31%。快筛除了试剂的敏锐度、操作和人为判读，也会影响准确性。指挥中心再次提醒，相关配套很重要，是要去搭配。PCR 的一个检测，企业快筛呢，也都一定要跟卫生主管机关做报备，才会避免造成这个误判。快筛免不了有未阳未阴性，相关配套得更加严谨。这张报道。